们在网上谈了半年多，你有没有跟他进行视频通话？他比较害羞，不喜欢视频，我们都是文字聊天的。我是真心喜欢新兰的，他不喜欢的，我不会逼他。我真的对这段感情付出了非常多，我相信新兰也是认真的。除了交友软件上的聊天记录，你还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你和戴欣然的关系？我们都会互相送礼物，像我今天穿的那件衣服，就是他送给我的。我这么爱他，我特别为了他回来新加坡。没有想到，她是这么水性杨花的女人。为什么这么说？我跟踪她好几天了，我发现她不止一个男朋友。是啊，哎，我有去过那里。我真的不认识那个男人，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他为什么要伤害我？张如雨，宝贝，你怎么了？还疼不疼？妈咪，我好怕！别怕，别怕，没事。你提供的口供，我们已经记录在案。你好好休息，我们先走了。是啊，陆羽他怎样了？他被砍了很多刀，伤势严重，还在抢救中。你们不能放过他，他是个疯子，最好把他永远关起来，不要让他再出来害人。关多久是由法官决定，警察没有权利。没事，没事，宝贝。我不甘心，我一定要教训这个贱女人。你最好祈祷他们没事，不然的话，你会被控谋杀，面临死刑。我本来就打算跟她同归于尽，我一心一意的爱她，她却玩弄我的感情。她骗我，她是服装店老板，没什么朋友，说跟我聊天很开心。结果我回来找她，她说她不认识我，还答应跟那男人在一起。他们全部都该死！你为了一个从来没见过面，只是在网上聊天的人去砍人要坐牢，值得吗？谁说没有见过面就不能谈恋爱？虽然就是我的女朋友，是她先背叛我的，我没有错。我唯一错的地方就是我没有一刀砍死她。我刚从医院回来，陆羽完成了手术，人在 ICU，不过还没度过危险期。戴欣然的情况稳定，不过还需要留院观察。还有3名公众在现场受了轻伤，已经出院回家休息。
这是一把长20公分的作案凶器，还有这把15公分的刀是在沈北辰的背包里找到的。根据案发现场附近五金店的 CCTV， 可以确认沈北辰是在当天下午1点55分到店里买了这2把刀。还有，我逮捕沈北辰的时候，闻到他身上有很浓的酒味。沈北辰有酗酒的习惯，案发当天他喝了不少酒，情绪更容易失控。不管他有没有喝酒，他都想置陆羽还有戴欣然于死地，这是他自己承认的。科技组也查了沈北辰的手机，发现他的确跟一个叫戴欣然、profile 照片也像戴欣然的人在网恋。2人的聊天记录显示他们有互送礼物，跟沈北辰的口供一致。在沈北辰告诉戴欣然他要来新加坡找他之后，戴欣然只回复了一句话：“你来了，我也不会见你。”之后他就封锁沈北辰了。沈北辰却不死心，一直发简讯给戴欣然，问他为什么不理他。他最后表明要飞来新加坡，见不到欣然，他是不会死心的。可是科技组查了戴欣然的手机，发现他没有下载这个交友软件，他用过其他的交友软件，和别的男生聊天，不过没有沈北辰。会不会是他删除了？又或者他有另外一只手机？也可能有人盗用了戴欣然的身份和照片，在网上进行诈骗。沈北辰不是说他没有开口要钱吗？而且又互送礼物，不像是诈骗。搞不好是还没来得及开口，他已经就要求要见面了。我问过戴欣然，他说不认识沈北辰，更没有收过他的礼物。他身上的包包还有手表是妈妈送的，他妈妈爱购物，看到流行什么就买什么，已经不记得在哪里买的。有这么巧吗？如果戴欣然说的是真的，那另外一个可能性就是沈北辰有妄想症，他开了另外一个账户，自己跟自己网恋。科技组正在追查跟沈北辰网恋对象的 IP 地址，到时候我们就能知道究竟是沈北辰自导自演，还是戴欣然的身份被人盗用，又或者是戴欣然在说谎。莎莎、天池、Emma， 你们去调查沈北辰和戴欣然的人际关系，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永明、Ivan， 你们负责调查沈北辰的经济情况。舒恒，你负责收集跟整理案发当天一些民众拍到的视频，还有目击者的口供和验伤报告，让 DPP 能了解整个案发过程。Yes, sir。我看了戴欣然的社交账号，我发现了他有好多男性朋友，而且有好多跟男生搂搂抱抱的合照。看来他的私生活很精彩哦。哟，看不出你的思想这么保守。现在年轻人拍照都是这样啊，搞不好人家只是比较热情友善，一起拍照不代表在一起吧？这很难说啊。现在的女孩子同时交往好几个男朋友的多了去，这次会发生这种事情，搞不好是他自己惹出来的祸。男人同时交往好几个女朋友也多了去，只是他们很少被砍。其实我蛮同情沈北辰的，人都没见过就爱得要生要死。如果他真的被骗了，他会怎么想？我不知道他会怎么想，我只知道他犯了法，必须承担后果。舒恒，你没有谈过恋爱，你是不会了解的。我就问你知道的，12跟你姐什么时候开始的？2015年。哇，他们在一起这么久，我居然看不出。12真会长哦。哦，搞不好他们都结婚了，连孩子都有了。他们是2015年认识，没有谈恋爱，没有结婚，没有孩子。切，你还说他们是情侣，一定是看错了。错不了。你连12一听到最美 DPP 在医院，他就紧张到不行。我们好不容易到医院门口，我车都还没停好，他就下车冲进去找人。那种关系，瞎的都看得出，他们不只是朋友。这女人，我没见死。我本来准备以第326条蓄意严重伤人带武器控告沈北辰，不过视频显示他把刀架在戴欣然的脖子，想要割喉，谋杀意图很明显。沈北辰的口供也提到他想跟戴欣然同归于尽。我没有足够的证据控告他第307条企图谋杀，不准保释，还押候审。但愿我们不需要把控状改成谋杀。陆羽还在 ICU， 不过我相信他能撑过来的。希望如此。欣然怎么样了？
今天你打算几点去看他？我可以陪你。不用了，我跟曼妮约好了。我看我们还是要低调一点，免得又被你的同事说闲话。你指的是天池？他是我组里的狗仔，不管是谁的八卦，他都感兴趣。看得出。其实如果你不介意，我们可以大大方方的公开，只是以后可能没办法再负责同一起案子。你是很好的工作伙伴，我还想继续跟你合作。看样子我还得继续努力。调查了沈北辰的银行还有信用卡消费记录，他的收入正当，支出稳定，而且很谨慎，所以存了不少的钱。这半年来，他几笔比较大的开销，应该都是给戴欣然买礼物。他都买了什么？有一个价值980澳元的包包，一对229澳元的耳环，一只价值395澳元的手表，前后后花了至少5000澳元。他出手挺大方的嘛。我老公送我最贵的礼物是个599的吸尘器。那你老公也挺会过日子的嘛，名义上送你礼物，其实就是为了打扫卫生。你们这些男人啊，没一个好东西。难以想象一个人可以为一个从未见过面的人花那么多的钱，爱情果然使人疯狂。难怪沈北辰会被人盯上，钱多人傻，多多益善。是啊，那你送过女朋友最贵的礼物是什么？我送给我女朋友的礼物都是无价的。最美 DPP 真幸福。我姐说生还在试用期。确实还在追求阶段。因为工作关系，我们希望能低调点，所以请大家给我们一点私人空间，尤其不要拿它来开玩笑。Yes sir。有好消息记得跟我们讲。喂，知道了，我们会去查的。科技组说，已经查到用戴欣然的身份跟沈北辰聊天的 IP 地址。可盈到底跟你说了什么？为什么会突然提到试用期？我问姐，天池说你们是情侣吗？姐说你的确在追他，不过还在试用期。他还说了什么吗？姐问我觉得你怎么样？那你怎么说？我说了你的基本资料，还没说完，他就打断我，叫我不用说了。朱恒，以你对你姐的了解，你觉得她喜不喜欢我？姐说过，一件物品喜欢就是要拥有它，某种食物喜欢是想再吃一次，而喜欢一个人，就是想要跟他在一起，保护他，给他幸福。我不知道姐喜不喜欢你，你还是问她吧。没想到你还会煲汤。我很少下厨，我特地叫我弟做白老鼠，希望合你的口味。好喝，谢谢你。你的伤口好多了吗？这个李兰是律师楼里大家的心意，希望你早日康复。帮我谢谢大家。你不用担心，我们已经决定控告沈北辰企图谋杀。按照这个情况，他至少要坐15年牢，还会面对鞭刑。警方那边有什么新的进展吗？他们还在调查是谁盗用了欣然的身份，在网上和沈北辰聊天。竟然盗用欣然的身份上网骗人，
如果不是这个人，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我去开门。你们怎么来了？我们追查到与沈北辰网恋聊天的 IP 地址，证实来自戴欣然家的 WiFi 和一台由他注册的平板电脑。没错，我有在网上跟北辰聊天，接受他的礼物。What happens online stays online, right？ 谁叫他要认真，我也没办法，只能block他。没想到他真的会来找我，还做出那么极端的行为。那你之前为什么不跟沈北辰解释清楚，还跟警方说你不认识他？我害怕，我不想陆羽知道这件事，影响我们的感情。戴欣然，你向警方提供虚假信息，影响调查，这是妨碍司法公正的行为。如果罪名成立，最高刑罚是坐牢6个月，罚款5000。说来说去，这一切都是沈北辰的错。感情本来就该拿得起放得下，如果甩了别人就要被砍，那我岂不是要挨几百刀？我同意，砍人就是不对。Yes， high five。我还是不明白，欣然之前为什么不跟警方说实话？他应该知道提供假口供的严重性，真的会因为害怕而撒谎吗？欣然之前录口供的时候，态度很坚定，我反而觉得他现在有所隐瞒。你们2个工作狂，别想这么多好吗？我们4个难得聚在一起，要不要一起去吃午餐？正好是午餐时间，走吧。谢谢你们。 It's my pleasure。你的服务还是跟以前一样好。最重要的是吃得开心，喜欢的话记得介绍朋友来哦。没问题。 Enjoy, guys. Thank you。你认识他？来过好几次，不错吧？是食物不错，还是人不错？都不错。搞不懂你是来吃烤肉，还是来吃小鲜肉的？我当然是来吃烤肉的。我是因为在这里附近才介绍你们来的，绝对没有半点私心。知道你喜欢吃辣，来张嘴。话一张嘴，我手都酸了。我怎么觉得你们2个还挺配的啊？是吗？我也觉得舒恒很不错。你什么时候不喝咖啡，改喝牛奶啦？咖啡喝多了也会腻，偶尔换换口味也不错。舒恒，你觉得我漂亮吗？漂亮。你昨天在忙什么啊？这么晚回家？沈北辰知道戴欣然承认欺骗他，就一直闹情绪，不肯吃饭，坚持要见戴欣然。他说想要当面问戴欣然有没有爱过自己。永明花了一些时间才安抚他。其实沈北辰挺可怜的，不过我还是想不通，欣然为什么要说不认识他？这起案件很明显就是沈北辰砍伤了人，戴欣然对警察说了谎，你为什么还要想这么多，替他们找理由？很多事情不是非此即彼这么简单，
法律也会考虑各种因素，而不是只有一种刑期。你说一次，当天的案发过程。那天，我看他们走进去，那个男的跟欣然告白，欣然笑得很开心，那个男的还亲了欣然一下，全部的人都在恭喜他。欣然是我的，他怎么可以这样对我？我要见欣然，我要见欣然，放开我！你不用紧张，想说什么都可以。你之前说过，你的爸爸妈妈因为工作忙碌，不怎么关心你，所以你想逃离这个家，出国去工作。我讨厌住在家里。我在网络上有找到国外的工作，刚好阿德莱德有农场在找短期工，我就去试试了。后来就待在那里了。我以为换了一个环境，我会开心一点。但结果都一样，最后我还是一个人。我本来就不太会讲话，脸上又有一个这么大的胎记。有一次，我鼓起勇气跟农场的女生告白，你知道她回我什么吗？你要不要先照照镜子，再来跟我说话？被拒绝之后，我就更不喜欢跟别人讲话。我觉得在网上聊天，我比较自在，比较舒服。后来就认识了欣然，我们很投缘，聊天也聊得很开心。是他让我慢慢的找回自信。我很喜欢他，我是要跟他结婚的。直到我说要回来找他，一切就变掉了。他一直找借口不让我回来，最后我找到他了，他却为了另外一个男生说不认识我。我觉得我自己像个傻瓜一样，明明知道被骗，但我爱他。我相信他会回心转意的，所以我等。我这么爱他，他却这样对我，我现在只想跟他一起死。事情发生后，你当下有什么感觉？什么感觉？没感觉啊。我从来没有后悔我自己做的决定。要是重来的话，我一样会杀死他。欣然跟那男的怎么样了？据我了解，欣然没什么大碍，陆羽已经脱离了危险。早知道我就多砍几刀了，砍死他！这样的女人不值得拥有幸福。你这么喜欢欣然，杀死了她，真的会开心吗？至少他不会再骗我，这一切都是他自找的。你很清楚自己在做什么，这是你的选择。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这是赵迷在说出真相后的第2份精神评估报告。她是因为发现丈夫下药
让别人迷奸他，而患上了忧郁症。是的，我也特别声明一点，那就是赵明重犯的概率很低。你是说她这样过激的行为是因为受到丈夫的影响？在正常情况下，她是不具备攻击性的。对，就是这样。谢谢你，董德苏，因为这个案子马上就要上庭了，才会麻烦你特地跑一趟。客气什么？这是我的工作。这是什么？送你的回礼，希望你喜欢。打开来看看。好啊。很漂亮，我很喜欢，谢谢你。我已经很久没有回来这里了，不知道乐大变化大不大？我记得你是乐大毕业的，你等一下有空吗？要不要当我的导游，带我参观一下校园？等一下，我约了我弟弟吃晚餐。你还有弟弟？我亲生父母在我很小的时候就不在了，我弟弟是我养父的儿子，从小就被寄养在他们家。那一定很不容易。他们对我很好，我很感恩。那就好。你不介意的话，我们可以先陪你去逛乐大校园，然后再一起吃晚餐。刚好我弟弟今天有开车。不打扰的话，我当然愿意。怎么会？我很乐意当你的导游。弟，姐，让我来介绍，这位是 Dr. 苏珍苏，他是刚来不久的法政精神科医生。Dr. 苏，他就是我弟弟周书恒，他在重案组工作，之前负责过赵迷的案子，也是沈北辰案子的调查员。你好。你好。你说巧不巧？我正打算找你，帮忙安排跟沈北辰的父母聊一聊，没想到今天就见面了。没问题，我会帮你联系沈北辰的父母，跟他们约时间。那就麻烦你了。弟，我想先陪 Dr. 苏去乐大走走，等一下再一起吃晚餐，你应该没有问题吧？嗯。我弟也是乐大的。原来我们都是校友，还真有缘。我只是担心会不会耽误你们吃晚餐的时间。餐厅的预约时间是6点半。没关系，我们可以去乐大吃，我还挺怀念那里的食物的。嗯。这里已经翻新，变了好多。我记得这里有卖很好吃的芋圆面，每次来都排长龙，还怀念了。我最喜欢吃 Canning 5的 nasi lemak， 现在还有开吗？应该还有吧。等一下我们可以一起去吃。好啊。哎，等等，这里以前是吉他社。我和高中闺蜜考进乐大的时候，还一起加入吉他社，这里记录了我们很多美好的回忆。只可惜，已经物是人非了。你说美好的回忆，是遇到喜欢的人吗？不说这个了。那你们呢？你们在这里有什么美好的回忆？我记得舒恒念大一的时候，我已经大4了。本来想作为学姐带她去教室，
没想到走着走着，我居然迷路了。最后还是舒恒带着我去教室，结果害他第一堂课就迟到。还有一年的中秋节，我和宿舍的同学偷偷爬上天台烤肉。你还记得那件事吗？那天我到宿舍找你，发现天台冒烟了，还以为着火了，就拿了灭火器冲上去把火灭了。从那天起，他就被禁止踏入我们的宿舍，成为头号敌人。周检察官，昨晚睡得好吗？今天是我们第一次上法庭交锋，希望你没有紧张到失眠。谢谢你的关心，我睡得很好。我倒是比较担心你今晚会失眠。早餐吃了吗？要吃饱，等一下才有力气。你放心，我现在战斗力满满，希望你招架得住。我今天穿了防弹衣，你尽管开枪。被告赵敏仪，42岁，被控误杀50岁男子霍建宇，罪名成立。本席判被告监禁11年。我们上一秒还在法庭上对立，现在却一起喝咖啡，这个叫公私分明。不过，你第一次当谋杀案的 lead prosecutor， 表现不错。你才厉害！法官接纳了辩方的辩护论点，最后下判的刑期远比控方要求的少。我只是尽力而为。赵敏仪是加害者，却也是受害者。精神科医生也说他的重犯几率很低，加上 Damian 那份求情信，法官下手才会轻一些。赵敏仪之后还要上庭面对强奸她的那4个人吧？说起这个我就气，有的被告不认罪，推说是霍建宇告诉他们，赵敏仪是知道并且同意的。他们以为把责任推到死人身上就能脱罪。这个案子是由区负责的，他是不会放过那几个被告。所以说，以后找老公一定要睁大眼睛，要是找到像霍建宇或沈北辰那样的男人，就倒霉了。是，我一定听恋爱达人的话。不过说真的，要不是舒恒那么英勇，及时抓住沈北辰，我都不敢想象还有多少人会受伤。以前总觉得他呆呆的，想不到他竟然能这么 man。该不会是因为他救了你，你就对他？我就是喜欢他。虽然跟他救了我也有一点关系，但是最主要的原因是我突然发现他身上有一种很吸引人的特质，让我想更了解他。舒恒他一点恋爱经验都没有，你也知道他这个人就是有一点与众不同，跟他相处需要很有耐心，感情的事还是要认真对待比较好。我不希望你是因为一时贪新鲜好玩，最后伤了他。我知道你担心什么，我对舒恒的感觉和以前那些男人不一样。舒恒对我来说，就像这杯 Americano， 不起眼却越喝越有味道。这是我第一次觉得，我一辈子只喝 Americano 都 OK。你是认真的啊？我是认真的，所以我想以结婚为前提，和舒恒交往看看。怎么，你不赞成？我觉得你应该问问周爸的意见。没问题，师傅那边我会搞定的。这个地方很不错吧？嗯。我租了一个格子，专门放周妈留下来的书，希望更多人能读到。你也可以把一些推理书籍放在这里，让其他人有机会看到。好。这是周妈生前爱看的小说。我记得是说一个警察爱上了律师，
我问你，如果曼宁说她喜欢你，你会接受她吗？曼宁没有说过喜欢我。我说如果，你就想象一下，如果曼宁说她喜欢你，你会怎么样？你会想成为她的男朋友吗？我不知道。希望在这本书里可以找到你要的答案。对不起，怎么了？你叫我帮你查懂德叔的背景，还有戴欣然的案子，我什么关键线索都没有找到。有时候线索就像书签一样，怎么翻都找不到，但是在关键时候就会出现啦。我是负责沈北辰案子的警察，请问你是沈北辰的父亲吗？有什么事啊？我打了很多通电话，没有人接，所以过来看看。司法精神科医生想要和沈北辰的家人谈一谈，你什么时候有空？有什么好谈的？我的面子都被他丢光了，我已经跟他断绝关系，就当没生过这个儿子。这是他的东西，你交给他，以后不要再来烦我们了。徐王，这么巧，我们又见面啦。嗯，我来这里保是一位当事人，你呢？我刚下班要回家，要不要一起吃晚餐？我想回家看书。书有我好看吗？什么书这么好看？爱上关键证人。那你觉得我可不可以当你的关键证人？哎，你回家吗？我有车，我送你。好啊，谢谢。你今天做了什么？早上7点去晨跑，9点到警局，然后吃早餐。早上吃的什么？火腿三明治，还有咖啡加牛油。然后呢？然后我去沈北辰的家，沈北辰的爸爸说要跟他断绝关系，把装着沈北辰东西的旅行袋交给我，我把旅行袋带回警局，然后搜查了里头的物品。有没有什么发现？你看看这个，你认得出这笔记吗？这不是欣然的笔记。陆羽醒了。你们都给我走！尤其是你，我不准你再靠近我儿子。只想见一见陆羽，我真的很担心他。我儿子会变成这样，都是你害的，你还有脸见他？安迪，没人会料到事情会变成这样。欣然他也是受害者。我不管你们怎么说，我绝对是不会让这个女人跟陆羽在一起的。她是个害人精，根本配不上我儿子。我女儿她不是害人精，她没有玩弄别人的感情，她真的不认识那个男人，也没有跟他在网上聊天谈恋爱。妈咪，你不要胡说。你想要袒护你女儿，当然是这么说了。总之，我儿子会变成这样，都是你女儿害的。他们说的都是真的。跟沈北辰在网上聊天的不是欣然，
警方已经确认，跟沈北辰网恋的对象是戴欣然的母亲乌美娇。对不起，我从来没有想过要伤害任何人的。我真的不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的。我因为节目公序，所以我冒充新人的身份和北辰网恋，是我的错，我没有马上澄清一切，还有女儿帮我背黑锅。可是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也很害怕。妈让你受委屈了，对不起。你们要怪就怪我好了，整件事因我而起，是我的错，不关欣然的事啊。感情的事本来就没有对错，只能说安体不幸遇到一个偏执的男人，而这个男人又不懂得处理感情问题，才会造成这场悲剧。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都在现场，我们亲眼看到陆羽为了保护欣然，连命都可以不要。不信你可以问他们。可见陆羽对欣然的爱有多么深，他们是真心相爱的啊！你真的狠心拆散他们吗？一步一步走向会伪装的伤，倘若真相会说谎，那又何妨？不哭不笑的装，不偏不倚的装，像迷路的光，失去了方向。一页一页翻遍遗憾的过往，如果谎言被释放，埋葬真相，是真是假的他，至死不渝的谎，我却在你身上看见了黑暗中的光。昨日还是山盟，回忆太漫长。今日爱恨交织，命运还在彷徨，不曾同向。我跟戴欣然录过口供，口供书上的签名和卡片上的签名不一样，礼物不是戴欣然送的。我认识欣然这么久，我能肯定卡片上的笔记不是欣然的。既然送礼物的不是欣然，和北辰网恋的就只有可能是美娇。你要我把注意力转向乌美娇是对的。原来你早就怀疑他了。我一直不明白欣然为什么一开始就要坚定地跟警察说他不认识沈北辰，后来又承认认识他，矛盾的口供让我怀疑他说谎是在包庇某个人。能让他这么做的，恐怕只有他妈妈了。你这么会分析案情，应该转去重案组才对。你就是个被检察官耽误的警察。我姐说她不喜欢晒太阳，受不了血腥味和腐臭味，不敢开枪，怎么当警察？周书恒，我只是在跟你姐开个玩笑，你可以不要这么认真吗？我弟就是这么不解风情。周书恒，送我回家。不行，我需要回警局。那我送你回警局。